大家好，上次教完大家在电脑里用环绕音效，所以这次教大家在手机里用，而且十分轻松。那么首先你们要去下载这个 APP 叫酷黑尔 3D， 下载网址会放在下面简介里。下载完之后，打开应用程式，按左上角的更多，然后按本地歌曲。找你要改的歌，再按左下角的那个按钮，按右边的更多的 3D 编曲，最后按左下角的圆圈就行了。接下来等它播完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来试听一下。Doing just fine before I met you. I drink too much and that's an issue, but I'm okay. Hey, you tell your friends it was nice to meet them. 听完之后按保存，要注意放在哪里。我们下次再见。